现在接近11点，你知道在这么多人面前对着镜头讲话需要多大尺度吗？现在接近11点，今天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那个仪式，就是11点他们头前庄的冠将手要喊班，然后喊班就是一个那个要开始出发这样子。好，至于什么是喊班，我刚刚 Google 了一下，好好赶快恶补一下。喊班的意义有一点像是在军队要出巡前的所以这也是非常非常难得啦，一年一次，尤其是在这个新庄地藏庵是全台湾官将手的发源地，也是从全台湾的官将手就是从这边开始有这个官将手这个阵头这样子。好，我们等时间，好，等11点到。好，其实今天正日是礼拜一平日的时候，现场还是有非常多的人。好羡慕他们不用上班，我是刚好放假。现在看到的是这个头前庄的官将手曾损将军，他们现在要来做一个喊班的仪式。Thank you.